可着对暗号呢。那他会不会打我？然后就把你背刺了。你他妈这么肥，等把你背刺你就老实了。你也不会背刺吧？你把他背刺了吧？他手里一直拿着枪。我操，滑弹枪！他等会走你后面来给你处决了。为了，我操！他给我把滑弹枪，我操！手机啊，他把装拿走了，他意思是滑弹枪给我换，用装给我换滑弹枪了，我操！我操，这种好事吗？吃不完啊，怎么办啊？吃不完啊！他真破装去了。他破完装还能走吗？他给走丢包。都4分钟了。哇！我在这后面突然